为什么晚上睡足8小时，白天还是疲惫不堪？大概率是得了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全球约有10亿人患病，其中大部分人都不自知。它表现为夜里呼噜声由小见大，响彻全屋又戛然而止，过上10几秒又开始这种钩子鼾声，整晚可能反复数百次。在此期间，你以为你睡着了，其实是处于一种频繁窒息的状态，一缺氧，脑子就醒了，睡眠周期被打断，身体就像打仗一样，怎么能好好休息？长此以往，人就会变笨、发胖、注意力差、记忆衰退。更可怕的是，研究显示，患有睡眠呼吸暂停的人发生高血压、心梗、脑梗的概率是普通人的2到3倍，窒息严重时还会导致猝死。那么，如何改善这种恶性打呼呢？抖音。